北京时间8月17日，西班牙足球甲级联赛官方微博 Liga 西甲联赛公布了中国大陆地区西甲赛事直播电视台频道名单，包括北京体育、上海五星、广东体育、天津体育、山东体育、福建体育、大连文体、新疆体育健康、江苏体育休闲、陕西体育休闲、吉林公共新闻和湖北综合。而在数字媒体平台方面， PP 体育仍然是独播机构。从公布的名单来看，有更多的地方电视台加入到新赛季西甲的转播行列中。另外，不管是 PP 体育的转播还是地方台的转播，版权都是从当代名城旗下的新英开曼那里获取的。2018年3月30日，当代名城发布公告称，当代名城全资子公司 Nice International Sports 奈斯国际体育获得西班牙甲级联赛2017-2022年五个赛季的中国大陆、澳门和台湾地区的全媒体版权。同一时间， PP 体育官方宣布与当代名城签订了有关西甲版权的合作协议。这样一来， PP 体育在原有截至2019-2020赛季转播权益的基础上，又锁定了之后两个赛季的西甲优先播出权。另外，当代名城以5亿美元的价格将新英体育全资收购，在中国地区的西甲版权上，当代名城是最上游的持有方， PP 体育是下游的播出方。但从合作协议来看， PP 体育并没有完全掌控2020年赛季结束之后的西甲版权，因为根据当代名城发布的公告，关于2020-2021赛季、2021-2022赛季，公司应确保苏宁方在同等条件下的优先权，包括但不限于播放平台独家播出或者优先播出，并保证同等权利向下，苏宁方的采购价格为所有分销客户中最优，苏宁得到的只是同等情况下的优先权，仅此而已。另外，值得注意的是，当代名城不久前完成了对新英体育的收购，随后新英体育与爱奇艺体育平台合并，更名为爱奇艺体育。完成收购之后，大家也不免猜测，在西甲的版权争夺战中，是否会出现 PP 体育与爱奇艺体育分销的局面。根据此前当代名城发布的公告，关于2018-2019赛季，经双方协商一致采取独家授权方式，则双方共同保证将包含央视及地方电视台的传统电视权利之外的所有权利独家授权给苏宁方，经双方协商一致进行分销，则双方共同保证在分销同等权利项下，苏宁方的采购价格为所有分销客户中最优。因此，新赛季的西甲， PP 体育依然是中国大陆区的独家数字媒体播出平台，而与地方台商讨合作事宜的重担则落在了爱奇艺体育新英开曼的肩上。对于与地方电视台合作，爱奇艺体育一点都不陌生，早在2016年，当时的新英体育就与20家地方电视台合作打造英超电视联播网。具体来说，在2016-2017赛季英超比赛的转播中，中央电视台体育频道和中央电视台体育高清频道每周都会转播一场，而北京电视台体育频道、上海五星体育和广东电视台体育频道等20家地方电视台每周则会转播两场。而在收费电视方面，新视觉高清收费电视频道则拥有380场每赛季的播映权益，有打造英超电视联播网的经验。对于爱奇艺体育新英开曼建立西甲电视联播网也有一定的帮助，西甲登陆12个地方台就是最好的证明。延展阅读，当代名城收购新英体育，全部对价支付完成新英体育与爱奇艺体育平台合并，内容加团队换平台加流量。